一条国道让这里有了翻天覆地的变化，就是修了一条318新的国道。这一块呢，就是给我们当地的经济发展带来了很大的交通方便和信息。依托独特环境资源打造特色农家乐，助力百姓脱贫致富。2015年整个农家乐所接待的人次我们有300多万，真正的经营收入要近6个亿。精准扶贫创新模式，党群创业互助会帮助百姓走出一条富民之路。敬请收看《生财有道》。生财有道，致富从这里起步。各位好，我是有可能助您致富的天笑啊。这春天来了，我们要多往外跑一跑，走一走啊，带领大家四处去看一看。今天走到了浙江的长兴了啊。在长兴这个地方呢，我们要看一看他们这儿的这个精准扶贫工作是怎么样展开的，然后呢，我们从中又可以有着怎样的学习和借鉴啊。当然可能很多朋友会说了，一听说浙江这个地方富庶之地啊，还需要开展精准扶贫工作吗？各位别忘了，还有那么一句话怎么说的来着啊，再高的山它也有垭口，再深的海它也有浅滩，是不是啊？我们的心愿呢，就是通过我们的节目让大家共同的富裕起来嘛。所以各位啊，事不宜迟，话也不多说了，咱们本期的节目哎呀马上开始。长兴县位于浙江省最北端，东临太湖，与苏州、无锡隔湖相望，处于江苏、浙江、安徽三省的结合部，拥有着非常独特的地理位置。天笑今天来此的主要目的，就是要探访这里在精准扶贫工作上有哪些独到之处。他走访的第一站是以种植鲜花而出名的四安镇塔上村。四安镇塔上村位于长兴县的东南部，由于地处山区，这里的人均耕地面积非常少。以前村民主要以种地瓜、种水稻为生，人均年收入不到3000元，因此村里的大多数人只能选择外出打工。像我们嘛，家里嘛4代都是农民，就是嘛也没什么，这边也没什么企业，只有到外面城市上面去打打工。那时候嘛，打打工就外面也不很景气啊，搞不到什么钱。虽然外出打工的程清良很努力，但几年下来他发现自己根本没有挣到钱，无奈的他只好回到老家娶妻生子，开始重新生活。结了婚嘛就是不同了，有点责任心、责任感了，慢慢想搞点实际的，手里也没什么钱，就是在外面借一借，自己出一点的，就这样凑个10来万种种葡萄，就是搞了种了2年嘛。然而让他没有想到的是，由于对葡萄种植的技术、市场都不熟悉，2年下来他不但没有挣到钱，而且借来的钱也全部打了水漂，一下子欠下了几十万的外债，全家成了名副其实的贫困户。2011年，一条国道的通车终于给这里的经济插上了腾飞的翅膀。经过我们塔上村，就是修了一条318新的国道。这一块呢，就是给我们当地的经济发展带来了很大的交通方便和信息。通畅的交通一下子打开了塔上村的致富之门，村里也借着这个良好的契机开始招商引资。卞良斌，吉安人，从事鲜花种植多年，他也是看好了这里未来发展的前景，从2010年开始投资在塔上村种植鲜切花。那么我们也是考虑到一个企业毕竟在路旁边这么好的位置，对吧？再加上这边的土地啊、土壤，还有那个气温啊，都比较适合我们种这个鲜切花。那么当时就是抢，也是一个抢的先机吧，把这块地给拿下了吧。2011年，卞良斌在村党总支部的支持下，带领当地农民成立了长兴惠农花卉专业合作社。
在经营过程中，他采用了公司加农户的模式，实行统一工种、统一技术培训、统一生产管理、统一包装销售。由于有着丰富的种植鲜花的经验，经过5年的发展，合作社成员从最先发起的5人发展到现在上百人。塔上村鲜切花种植面积也从最初的40亩发展到现在的几百亩。哎呀，这些花啊，哎呀，大姐这是装花呢，大姐。装花吗？装花啊，怎么装啊？20多为一把吧，一束嘛。20多扎一把。哎，你看好。这都往哪儿卖呀、啊？主要是。常州、苏州。常州、苏州。哎。这花长得挺好看的。跟你差不多。跟我差不多。大姐太会说话了，我更想说跟您差不多呢。大姐挣钱了，笑成这样，高兴啊。是。就这样，经过几年的时间，塔上村的鲜切花产业得到了飞跃式的发展。2015年，全村鲜切花销售产值已经达到了近1亿元，可以说这里的绝大多数村民彻底摆脱贫困，致了富。林老板，我看你这个工人刚才都在忙着捡花呢，是吧？对对 对, 对。哦，现在是这个出花的时候了。是的，是的。啊、哦，那这要是这一株、这花捡完了之后，它不就没了吗？你这一大棚，我看也产不了多少花吧？那不是这样的，你看我花，你看遍地还有这么多花苞在那里。啊，这个花我们是一枝花，它一年的光的产量、就是一棵苗啊，它就能产出那个40枝左右，所以说我们是天天在采。哦，就是说我像这段时间是高峰期啊。他所以说花苞，因为春天嘛，春暖花开嘛、这温度适合，它长得特别快、那你这一个大棚产量可就大了吧、这一个大棚能产多少花一花季？像这一个大棚的话将近1亩地吧。嗯，1亩地我们的花的话基本上是在1万多枝花。1万多枝花？1万2千枝左右的花。1万2千枝左右、这个是什么花啊？这个叫非洲菊，它是在、主要是在花篮上面用的特别多。哦，开张就是营业啊什么的时候啊、用的是主花，观赏用的花篮啊。对对对对，这一个大棚呢，将近1亩地，这一个花器产12000多。是的，是的。啊，这一朵多少钱呢？啊，一朵花我们是按平均价来算，基本上在2到3毛。2到3毛钱。在基本我们1亩地呢，能够在25000左右。哎，等于平均下来这一年啊，这一个大棚呢，对对对，就能够有25000块钱左右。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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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您种的这不是花，是满地种的是人民币呀、然而在这个发展过程中，由于个体的特殊原因，村里个别群众生活仍然处于困难状态。此时塔上村党群创业互助会及时伸出了援手。党群互助会呢就是这样的，我们长阴县目前呢是搞党员言行考评，就要求党员互助会我们大家来资助一些残疾人，那还有困难户、低保户。长清县的党群创业互助会始于2010年，主要就是以村党组织为主导，以党员创业中心户为主体，通过解决项目、资金、技术、市场等难题，来帮助低收入农户脱贫的一项举措。塔上村村民程兴良就是这项举措的受益者。村里面跟他帮忙，党员互助会跟他帮忙，第一年跟他免租金，第二年付50%租金，第三年就自己付。由于手里没有钱，党群创业互助会帮他建起了鲜花种植大棚，免费提供技术支持，在销售上也采用特殊的政策。这些举措使得程兴良的鲜切花种植彻底没有了后顾之忧。老百姓呢是付出政策是很大的，其实他们来种是一点风险都没有的。一个是政府会给他们一个优惠政策，等于说大棚建好之后是免租的，他们无非就交了点土地的费用。那么我们工资给他们呢是一个保底价格，就是一年给他们7000块钱的保底，到年底了他卖不了7000块钱，我们公司给他们7000块钱，这样一个模式给他们保底那里。所以说对老百姓他来种植这块东西是没风险的。由于有了大家的帮助，程兴良这一次的创业进行得非常顺利。短短3年时间，他不但还清了之前的欠款，2015年他的年收入超过了30万元，彻底脱困，达到了小康。这几年呢就花种种嘛，就是房子呢也是我刚种花的时候造房子的，就是后来嘛房子装修一下，
再买买车，买辆车，这样嘛，感觉比以前的稍微水平提高一点，生活水平。在长兴县的农村呢，流传着这样的一句话啊，叫做要创业跟党走，想致富快入会。老百姓口中所说的这个会呢，指的就是长兴县的党群创业互助会。那虽然同样都是互助会，但是各村却各自都有高招，这是怎么个情况呢？咱们接着往下瞧，出发。田孝接下来探访的是水口乡的顾主村。相传春秋战国时期，吴王夫差至此，顾其主而忘返，顾主由此得名。这里三面环山，是国家四 A 级景区水口茶文化旅游景区的核心所在地。您好，打扰一下，叔阿姨打扰一下，您是过来玩的？玩的。从哪儿过来的？上海。上海过来的？怎么就喜欢这儿呢？不去别的地儿呢？来这么多次这个地方的？山好啊，水好啊，还有小水库啊，这里吃饭也可以。哦，这里人也挺好。哦，空气新鲜，很舒服。顾主村从2002年开始起步发展乡村旅游，以农家乐为起点，逐渐形成星火燎原之势，发展到今天已经有400余家，每年有300万游客来此游览，为这里的村民带来了丰厚的收入。他们这个村子呢，在这个上海的大经济这个区域范围之内，大经济圈之内，2个小时就可以坐大巴呀，这个走公路啊就可以过得来。所以呢，一到这个春暖花开的时候，节假日的时候呢，周围的很多人就到这儿来休闲放松娱乐。而且最为重要的是啊，他们整个这一条村子啊，这一条街，我们开车过来发现，这里全部都是农家乐，各种各样的农家乐，非常丰富多彩啊，有喝茶的，有吃饭的，有住宿的啊，反正你想怎么放松就可以怎么样放松啊。这个吸引着各个年龄段、各个阶层的人都纷纷往这儿来涌啊。所以一到这儿来，我就感觉呢，哎呀，确实我们也放松了，马上就融入到这个氛围之内来了啊，好像我们也是到这儿来旅行的，这个旅游的一样的感觉啊。那这么多农家乐里头，我们总能够发现点什么吧？这你肯定得相信我。2015年，全村收入超过6亿元，可以说是特色旅游让这里的老百姓走出了一条共同富裕的发展之路。尤其是村里的一些困难户，在党群互助会的帮助下，他们在致富路上同样不孤单。这个东东农家乐呢，他的老板的名字就叫齐东杰。齐东杰呢，他按照他家庭的情况呢比较特殊，他家里呢，他妈妈一直瘫痪在床上，他爸爸呢其实身体也不好，那么他奶奶呢也是患病在身，今年83岁了。他家里其实那个原先的条件呢是很艰苦的。今年36岁的齐东杰从小生长在顾主村，由于家庭困难，他17岁就离家外出打工，从装修工到厨师，在外辛苦打拼了10几年。随着村里农家乐的发展，在外打工的齐东杰也看到了这里面的希望，于是想着能不能回到村里自己也开上一个农家乐。有了这个想法之后嘛，然后跟家里人商量，但是没有资金啊，没有资金也不行的，然后先去借钱，那么家里底子穷，借钱也不好借，借不到。由于手里没有资金，眼看着开办农家乐的计划就要泡汤，齐东杰非常沮丧。就在此时，村党支部看到了他家的实际困难，及时伸出了援手，帮助他解决了资金问题。我们帮他信用社贷款，当时的时候第一笔款我们贷了20万，那么就这样，要求他建房，我们把他所有的把他的手续全部把他办好，通过大概近8个月以后呢，把房子建起来了。有了村里的扶持，齐东杰的农家乐很快就开业了。信心满满的他起早贪黑，精心管理着自己的农家乐，想着能多挣点钱，好早点把贷款还上。然后我晚上还要做夜宵，晚上做夜宵基本上做到2点钟左右，家里有客人早上4点钟就要起来去买菜啊。那时候又没怎么请人，就是自己干嘛，跟我老婆2个人干嘛。虽然不怕吃苦，但是由于齐东杰的农家乐是刚刚开业，并没有太多的游客知道他这里，因此来的人非常少。看到这种情况，村里的党群创业互助会再次伸出了援手。建起来以后，他是新建，他自己又没有客源，怎么办呢？像我们这些一般像我们
像我家里开农家乐已经十多年了，我们家里呢具备也比较成熟，客源也比较多。除了我之外啊，还有其他的农家乐，比较开得早的农家乐了，也看到这个事情以后呢，大家都帮他先带客人，多接一些客人在他家住。那么他呢，对这一块呢也比较，自己也比较有头脑了，经验比较有头脑。凡是到他家来的客人，他都能够交流，都能够吸引住。不好意思啊，各位打扰一下，看您在这吃饭呢。问问您这菜怎么样啊？菜很好，菜很好，嗯，很新鲜。您觉得哪个最好啊？这个，这个最好。这个是当地农家来的特色，它这个咸肉啊，就是、自己腌制的。哦，很好吃。这个排第二的是什么呀？这个，这个香葱炒蛋。哦，这都是您喜欢比较喜欢。我喜欢。哦，你喜欢。我估计80%的上海人都会喜欢。您是上海人的？对对对。我觉得这里的菜味道比较好的，比较符合我的口味。哦，您的口味是什么样的呢？我比较喜欢吃这个，还有这个，我觉得它比较好吃啊，比较清口。就这样，经过这一番努力，齐东杰的农家乐终于走上了正轨。我们来了不知多少次了。如今，他的农家乐每年能接待游客4000多人次，不但解决了自家的经济困难，而且还致了富。2015年，全家收入达到了40万元，可以说是党群创业互助会给了他最大的支持，让他走上了一条小康之路。天笑接下来要寻访的是长兴县和平镇的长城村，这里以种植芦笋而驰名于十里八乡。这里头真热呀，老莫你不热呀？热，干活呢？干活的。这是干嘛呢？这是？这是呢，看笋啊，长势怎么样？这个芽子呢，有的爆出来还都还没有裂了。哦。需要没有肥了什么样？哦，就观察观察呗。观察。哦，那这个芦笋一般几月份开始收获了？一般在正月就收获了。正月就收获了、什么时候开始种啊？种一般都在夏天开始种。夏天开始种。一年四季，真正的一年四季都可以种，就是冬天就不可以种，三季都可以种。哦，春夏秋都可以种它。对，一般是这样。哦，它这个生命力还挺顽强，就是说吧，还挺好种的。它是多年生的嘛，一年种下去要10年才收了，10年了要。就是种下去一次的话，可以一下子收10年。对 对。这10年可以一直收是吗？一直收。现在什么价钱？现在我们这里4.5。4.5一斤。嗯，一斤。4.5一斤，那这一个大棚，这一年总共能收这3次，能收多少斤呢？收了斤啊，总共3500斤左右。3500斤，一年可以收3500斤。一亩地。哦，一亩地。那这个一亩地，这一年的话，就可以13000-14000块钱呢，2000-3000块钱呢。毛尖要总共17000-18000。17000-18000，哎呀，大户啊！莫文健，48岁，长城村村民，芦笋种植专业户。在种植芦笋之前，他可是村里有名的困难户。因为他开始呢也养过猪，也经商过，也在我们镇上呢开过店。那么特别是在开店那个期间呢，他就是由于这个行情不景气吧，他亏了10几万。当时说呢，他困惑得不得了。原本生活还算过得去的莫文健，经过几年的折腾，不但没有挣到钱，还一下子让家里的经济跌到了低谷，成为了贫困户。当时我们村里面这个党群互助会了解到得知这个情况以后，我们也跟他谈了，但是他当时这个想法很多。当时有点害怕，确实有点害怕，贷了这么多款，贷了几十万，30多万块去。他说我这个养猪也亏了，啊，这个在开店也亏了，现在你们叫我做芦笋又亏了，怎么办？是吧？那么后来呢，我们村两委呢，这个决定也给他吃一个定心丸。那我们就是，我们商量了，因为我们看准这个是没问题的，是吧？我们就给他表态，你先搞20亩，是吧？所有的资金，前期资金，是吧？我们帮你这个连签担保。如果万一在这个芦笋，万一啊失败以后怎么办？你还给村里面，村里面来挑担子。村里之所以有如此足的底气，主要原因是自2010年以来，长城村开始大力引种芦笋，还成立了许长蔬菜专业合作社，集中村里的财力物力全力来打造芦笋产业。经过几年的发展，他们取得了显著的成绩。2015年，合作社芦笋种植产值已经达到4000万元，成为了长三角地区赫赫有名的芦笋种植基地。这个现在就可以掐下来了吧，可以收割的了吧？是的。哦，怎么收这个呀？您给说说。是
这个就是每天它是每天到了这么高的时候，就是我们那个把给踩了，就给它掐下来就行了。给它掐下来。从哪儿掐？你给掐看，我跟你学习。就是把它把它。哎呦！吓我一跳，您还差点过去了。就是拔一下就很简单，就是往上一拔。哦，这个就拔出来了。哟，长得真好啊，这芦笋。哦，它长得这个，你看。翠绿的地方翠绿，白的地方白啊，哪个地方应该最好吃啊？这您有经验？那这个最有营养的就是那个尖了，尖儿，那个尖了，然后就是我们把这个白根部分把它切掉，把它切掉，这个不要，整个这一段就是可以吃了，尝起来。大自然很神奇啊！你看这个芦笋长得啊，亭亭玉立，是吧？芦笋是百合科植物石雕柏的嫩芽，由于富含多种氨基酸、蛋白质和维生素，因此在国际市场上一直享有蔬菜之王的美称。以前由于我国芦笋的种植面积不大，因此大部分消费者对它并不熟悉。近年来随着人们生活水平的提高，对吃的营养方面有了新的需求，因此芦笋的市场需求逐年增加。长城村也是看中了这个契机，从2010年开始大规模种植芦笋。如今长城村种植芦笋已经完全走上正轨，合作社不断致力于提高自己的管理水平，这也让他们在现代高效农业的建设方面走得更远。先听听这个声音啊，来再叫，哎呀，再看看啊，这一只一只的啊，像这个一朵又一朵的白云一样的，这是羊。说起来，羊的这个全中国范围之内啊，这个羊的种类呢非常非常多，北方有养羊，南方也养羊啊，新疆也养羊，很多很多地方都有养羊。但是呢，羊和羊是不同的啊，这儿的羊啊就是大名鼎鼎的胡羊。胡羊是我国著名的地方绵羊品种，它的祖先是北方的蒙古羊。相传在南宋迁都杭州时，北方的居民大量南移，将当地的羊也带到了江南饲养。由于这种羊主要集中产区是在江浙一带的太湖流域，所以被称为胡羊。这种羊产高性能好，能生多胎，是目前经济价值比较好的品种。我就想知道咱们这个羊啊，养起来有什么特别的地方，是吧？我看咱羊一只一只长得都不错呀，精神头挺足啊。对啊，咱们这养羊有什么特别的呢？这个我们这个园区啊就是采取了一个循环农业啊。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那个笋农啊，种芦笋那个笋农，把那个芦笋秸秆就是拿来喂羊。本来的话呢，这个杆子还要这个弄下来以后呢，还要这个出人工，是吧？要拉出去，还要污染环境，那么这么一来呢，我们通过养羊了，把那个秸秆拿来全部是喂羊，那么喂羊以后呢，一个对羊能提高羊肉的品质，第二个呢，就是节省了它的成本。我们把这个羊粪呢，又回填回到那个芦笋田里面，那么这个羊粪对那个芦笋啊，这个有机肥料是最好的。使用芦笋秸秆喂羊，饲养成本能够降低25%左右，这对胡羊养殖和芦笋种植户来说可谓是双赢，可以说是现代循环农业为长城村打开了新财路。这个招不错啊，其实相当于是废物利用然后再循环，是吧？对对 对, 对, 对，用这个芦笋的秸秆喂羊，羊吃上去呢这个感觉非常好，身体非常健康，肉质也非常好。芦笋本来就非常有营养嘛，价值嘛，是吧？对对。然后呢，羊呢这个粪便呢再回填回去，哎，对，再给这个芦笋呢当成肥料，是吧？如今长城村党总支依托许长蔬菜专业合作社主导创建党群创业互助会，在带领群众致富、带动大学生创业、帮扶困难群众方面成效明显。每年在新流转土地中安排10%左右用于帮扶困难群众致富，目前共结对帮扶困难群众11人，涉及基地105亩，实现造血式帮扶。第二年呢，挣了30万块钱呢，把那个贷款还掉，先还掉。到了第三年呢，那个已经盈利了，就是去年把车子都买起来了。家庭生活嘛，儿子回来了，现在在读书啊，回来嘛看到校长也很开心。目前长兴县政府已经把党群创业互助会这种形式当成一项重要的扶贫举措。可以说无论是种植芦笋的莫文健，还是种植鲜花的程兴良，还有利用农家乐致富的雇主村村民齐东杰，
他们都是借助党群创业互助会的帮助，再通过自己的努力付出，才让他们走出了一条脱贫致富的新财路。经过这几年的实践，全县呢已经发展建立了237个党群创业互助会，带动困难党困难群众创业增收呢达到3.5万多人次，广大困难群众在这个过程当中呢也确确实实增收支付得到了收入。一条国道让这里有了翻天覆地的变化，就是修了一条318新的国道，这一块呢就是给我们当地的经济发展带来了很大的交通方便和信息。依托独特环境资源打造特色农家乐，助力百姓脱贫致富。2015年整个农家乐所接待的人次我们有300多万，真正的经营收入要近6个亿。精准扶贫创新模式，党群创业互助会帮助百姓走出一条富民之路。敬请收看《生财有道》。所以说到这时候，我就在想，有的时候啊，我们在打开门走出去的时候，也得开门迎客啊，让我们的思想和别人的思想相互碰撞，在这个碰撞的过程当中，就会在我们原本的思想之上开出一朵新鲜的花朵来。所以呢，这个古语有训啊，叫一日三省。我想在这个过程当中呢，这句话还适用于我们现在，只不过现在我们醒的不是别的，醒的是我们自身的思维和意识。所以说，各位，生财有道，今日之道，只有一个字送给大家，那就是醒。列车奔驰，美丽小城借高铁春风迎来旅游发展。问一下，你们是从哪儿过来的？合肥。我从芜湖。我们是铜陵的。我是从山东过来的，大概4个小时到南宁坐高铁。这是一人合抱不过来的。拥抱大树，幽静村庄凭借生态环境吸引全国游客。生财有道邀您一同踏上开往春天的财富列车，沿着最美高铁合福线去往安徽南陵，探寻高铁开启的新财路。